再来看新北市幼儿园饲囡仔食爱困药仔的代志，最后的检验结果是拢无验到巴比妥等管制药品。也毋过，小署为着要加强管理，顶个月底召开专家会议，决定讲要来比较先进的国家，甲巴比妥甲苯二氮平类的药品纳入第4级的管制药品，所以依法公告60天哦，上紧今年的10月就公告实施。因应新北市某幼儿园疑似不当饲药的案件，卫福部6月底召开管制药品审议委员会，会中决议甲巴比妥甲苯二氮平类防控的药仔纳做第4级管制药品来管理。未来若是使用这类药仔的机构业者，爱定期向食药署申报。业者呢，包括制造业者或贩卖业者，依规定每月20号前就要就他的前1个月的布册登载情形，到我们网站上，我们有一个系统进行通报。食药署表示，目前巴比妥这类的药仔拢总有9张的许可证，其中6张有使用生产，包括胃肠、气管、甲氧型等等的药仔。未来新制实施了后，若是无设置簿仔记录药仔每一天使用的情形，可能涉及医疗不当使用，相当会当罚30万。没有定期的申报，依照管制药品管理条例第28条第2项是罚3到15万元。然后没有设置这个布册登载的话，那罚6到30万元。食药署强调讲，巴比妥相关立管甲查核的办法，会依法制定程序办理预告，在预告期60天内会收集各界意见，再个报请行政院核定公告，上紧今年10月份就会当正式公告实施。记者综合报道。